别跑！你以为就你会爬树、啊？看，我抢回来了。感想，感想就是跟当年比，我确实变了不少，尤其是变帅了。你同不同意？到要回家的时候，我反而觉得现在才是真正的远行。等几年后。 机会一起回来时，无论是漂泊还是远行，我们都要平安地重返这里。